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Radio Bible Class Ministries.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每日灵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Thanks for joining us for Our Daily Bread. Your host is Les Lamborn. Did you know that you can have victory over death? Shout Hallelujah is the title of today's meditation, written by Dave Roper. A few days ago, I spied my old friend Bob vigorously pedaling a bike at our neighborhood gym and staring down at a blood pressure monitor on his finger. "What are you doing?" I asked. "Looking to see if I'm alive," he grunted. "What would you do if you saw you were dead?" I countered. "Shout hallelujah," he replied with a radiant smile. Over the years, I've caught glimpses of great inner strength in Bob. Patient endurance in the face of physical decline and discomfort, and faith and hope as he approaches the end of his life journey. Indeed, he has found not only hope, but death has lost its power to tyrannize him. Who can find peace and hope and even joy in dying? Only those who are joined by faith to the God of eternity and know that they have eternal life. For those who have this assurance, like my friend Bob, death has lost its terror. They can speak with colossal joy of seeing Christ face to face. Why be afraid of death? Why not rejoice? As the poet John Donne, who lived from 1572 to 1631, wrote, "One short sleep past, we wake eternally." First Corinthians chapter 15, verses 50 through 58, tells us of our victory over death. And I'll read from 1 Corinthians chapter 15, verses 50 through 58. "Now this I say, brethren, that flesh and blood cannot inherit the kingdom of God, nor does corruption inherit incorruption. Behold, I tell you a mystery. We shall not all sleep, but we shall all be changed, in a moment, in the twinkling of an eye, at the last trump. For the trumpet will sound, and the dead will be raised incorruptible, and we shall be changed. For this corruptible must put on incorruption, and this mortal must put on immortality. So when this corruptible has put on incorruption, and this mortal has put on immortality, then shall be brought to pass the saying that is written, 'Death is swallowed up in victory.' O death, where is your sting? O Hades, where is your victory? The sting of death is sin, and the strength of sin is the law. But thanks be to God, who gives us the victory through our Lord Jesus Christ. Therefore, my beloved brethren, be steadfast, immovable, always abounding in the work of the Lord, knowing that your labor is not in vain in the Lord." Father, we thank you for this blessed promise that those of us who have trusted in the Lord Jesus Christ will one day see him face to face. Oh, will that be glory! Thank you, Father. In Jesus' name, amen. And as you think about today's meditation, remember, for the Christian, dying is the last shadow of earth's night before heaven's dawn.
弟兄姐妹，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哥林多前书灵前十五章的50-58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高呼哈利路亚，高呼哈利路亚。几天前，我和老友包伯在我们邻近的健身房做运动，我注意到他一边用力地踩着室内的脚踏车，一边盯着手指上的血压计。我问他说，你在干嘛？他咕哝着说，看我是不是还活着。我反驳说，如果你真的看到自己死了，那你会怎么样呢？他笑容可掬地回答说，我会高呼哈利路亚。这么多年来，我发觉包伯有一股很强的内在力量，在他人生的旅程接近终点时，面对身体渐衰和不适，他展现极大的忍耐力，对未来充满信心和盼望。事实上，他不止已经找到盼望，而是连死亡也不能压制他。谁能在面临死亡的时候找到平安和盼望，甚至是喜乐呢？只有那些凭着信心在神永恒国度里有份的，和那些真正知道自己有永生的人。拥有这样确据的人，就像包伯一样，死亡已经不能再威吓他们，他们可以带着极其喜乐的心情谈论与基督相见的那一天。何必惧怕死亡？为何不欢喜快乐？就如诗人邓约翰所说的，人生呢，就像是漂浮不定、无所依凭的梦一般，但醒来的时候就是永生。对我们基督徒来说，死亡只是在进入荣耀天堂前，在地上的最后一刻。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哥林多前书15章50-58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高呼哈利路亚。圣经说，弟兄们，我告诉你们说，血肉之体不能承受神的国，必朽坏的不能承受不朽坏的。我如今把一件奥秘的事告诉你们，我们不是都要睡觉，乃是都要改变，就在一霎时、眨眼之间，号筒末次吹响的时候，因号筒要响，死人要复活，成为不朽坏的，我们也要改变。这必朽坏的，总要变成不朽坏的；这必死的，总要变成不死的；这必朽坏的，既变成不朽坏的；这必死的，既变成不死的。那是经上所记，死被得胜吞灭的话就应验了。死啊，你得胜的权势在哪里？死啊，你的毒钩在哪里？死的毒钩就是罪，罪的权势就是律法。感谢神，使我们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胜。所以我亲爱的弟兄们，你们务要坚固，不可摇动，常常竭力，多做主工，因为知道你们的劳苦在主里面不是徒然的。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
要感谢主赐给我们哥林多前书第十五章，这是一个非常荣耀的一章圣经，告诉我们信主耶稣的这些基督徒，我们的信仰是复活的信仰，基督复活对我们来说是我们福音的主要的内容，而圣经也给我们基督耶稣他复活的确据，因为我们的主他复活之后向人显现，而且我们的信仰除了相信基督耶稣已经复活，那么将来我们这些蒙恩得救的人，将来死人也要复活，基督如果不复活，我们的信仰就是枉然，枉然就是白信了。那么基督复活之后它的结果是如何呢？结果就是使我们这些将来要经过死亡而继续活下去的人，到了最后我们都能够进到神的国度里。听众朋友弟兄姐妹，相信死人复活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相信我们将来的身体会复活成了我们的神那样荣耀的身体是一件重要的事，这种信仰会帮助我们今天的行为做一个正确的选择，能够帮助我们不会因为惧怕死亡而放弃信仰，或者是惧怕死亡而选择过一个不是基督徒的生活。所以今天我们相信死人复活，今天我们活着的就要更谨慎。既然人是不死的，我们今生过完之后要面对的是基督，是我们的主，是那一位拯救我们而且他将来要审判我们的主。因此我们在各样的环境里面务要坚固，不可摇动，因为圣经已经告诉我们我们的主已经得胜，而且神要带着我们过一个得胜的生活。这个得胜啊，也不是靠我们自己能得胜，还是靠我们的主，主为我们预备了得胜，只要我们站在神那一边，只要我们站在主这一边，就必定会得胜。那么胜什么呢？我们不只是胜过罪，也因着耶稣基督胜过律法，胜过律法胜过罪，这就是一个福音，因为在基督耶稣里已经不再定罪了。在新约的希伯来书第二章14节到15节就告诉我们，我们基督徒因着耶稣基督借着死就败坏那掌死权的魔鬼，所以我们蒙恩得救的人已经不是在死的权柄底下来生活，我们也不再做死的奴隶。虽然我们活在地上的时候那个死亡的阴影有时候好像还有一点权势啊，因为我们对于死还是有点忌讳，因为到底是没死过嘛。但是我们基督徒今天我们活在地上的时候，我们要常常纪念这个复活的身体啊，我们的神所应许给我们的这个复活的身体啊，就是表示死亡已经完全被我们的主给吞灭了。这是因为我们的主耶稣在十字架上完成了这个救恩，这个救恩是胜利的。因此保罗在哥林多前书今天我们所读的这段经文里面，他就向死宣告胜利，他表示这个胜利已经属于耶稣基督。所以说死啊，你得胜的权势在哪里呢？死啊，你的毒钩在哪里呢？这个死的毒钩是一种比喻的说法，形容死确实是很可怕很危险的。而死借着什么来害人呢？就是借着罪，罪好像是死的毒钩。那么它的权势是什么呢？它的权势权柄势力就是律法，因为罪它根据律法可以叫人死，但如果没有律法罪也不算罪，所以死的权势就是罪。但是耶稣基督我们的主，我们的弥赛亚，我们的救世主，他就为我们而死，受了罪所当受的刑罚，但是他又为我们复活，使我们不再被公义的神来追讨罪债，因为我们的主耶稣已经为我们付清了这个。所以保罗说感谢神使我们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胜。所以我们看主耶稣基督的得胜，那就是我们的得胜，因为我们已经归在主耶稣基督的名下。因此使徒保罗就鼓励弟兄姐妹说，既然我们已经不怕死，因为我们已经胜过死，我们的救主他的救恩已经胜过死亡，因此我们就集中精神来做神要我们所做的工。在58节保罗说，所以我亲爱的弟兄们，你们务要坚固，不可摇动，
常常竭力多做主工，因为知道你们的劳苦在主里面不是徒然的。不是徒然就是不会落空，所做的是蒙主纪念。那么我们要怎么样来为主做工呢？圣经告诉我们的很清楚，第一，要坚固不动摇，就是在信仰上我们要坚固，不要人家怎么说我们就跟着一块儿想，人家这么说我们就这么想，这信仰上啊，坚固而不摇动，才会使我们往下扎根，往上生长。如果别人说这个我们又觉得对，别人说那个也觉得对，那是因为我们对神的认识不够，对主的相信不够。假如我们真的相信，真的认识，认真的跟随，那么异端的诱惑，不信者的批评都摇动不了我们，反而在侍奉主的热心上能够坚固不动摇。我们知道很多人喜欢在我们的圣工上批评论断，喜欢批评论断的人，他们因为太有空了，如果他们也在热心的在侍奉神，常常竭力多做主工，他就没有时间去说三道四。在教会里面多做工少说话是一件最正确的事情。如果在爱心上能给予帮助，在话语上能给予鼓励，这都是同工啊，就算是一同侍奉一同工作，将来他的奖赏我们也有份儿。如果我们不工作，反而多惹是非，叫别人在圣工上灰心失志，那么我们将来面对基督的时候如何交账呢？所以使徒保罗说，常常做主的工，我们不只是爱主，受到主爱的激励，自己工作也要多鼓励别人，让别人和我们一起热心的寻求主的话语，也要热心的一起借着祷告读经，在神的面前有长进，而且得能力。圣经要我们工作的时候是竭力多做哈，竭力多做这点非常好，就是不管你属灵的恩赐有多少，不管你真理的知识有多少，只要知道多少，竭力去做，必然能够发挥到巅峰。因为我们的神要加倍的赐福给那个善良又忠心的仆人，就算是有劳苦也要做。那么为什么说是劳苦呢？我个人相信，在我们刚刚开始来学习侍奉的时候，确实我们需要付代价，在恩赐和知识上也要多操练，那当然就劳苦了。但是在灵命上，我们的神会帮助我们多学习，肯付代价，只要是甘心，慢慢的就没什么劳苦，只剩下喜乐了。就像尼希米对回归到耶路撒冷的以色列百姓说，你们不要忧愁，因靠耶和华而得的喜乐是你们的力量。所以神的喜乐是我们的力量，神把他的喜乐放在我们的里面，使我们力上加力。就算目前的侍奉，就算目前的工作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果效，但还是不徒然。为什么？因为第一，主纪念了；第二，为主劳苦的结果使自己的生命恩赐品德都有了学习。既是学习，就会碰到一些我们不愿意碰见的事，但是只要我们愿意为主而活，因为我们有盼望，我们会复活，我们会在永世里与主永远同在，而今天侍奉神又不突然，那何必担心呢？听众朋友，你觉得死亡可怕吗？人生的大事是什么？是事业吗？是婚姻吗？是财富吗？
是地位，是名声吗？这些似乎都很重要，也是世界上的人所迷恋争取的，但是跟死亡来比较，这些都算是小事。所以有人就说，人生啊，除了死以外没什么大事。感谢主，死能够结束我们在世上的日子，将我们从这个短暂的物质世界带进永恒属灵的世界。这个结局是祸还是福，就全在那一刹那就可以知道。那么谁是蒙福的，谁是惹了祸了呢？在圣经告诉我们，我们基督徒明白真理的人，我们都应当知道，死亡并不是一件可怕的事。世人惧怕死亡，他们对于死亡来讲是非常的胆怯，甚至不敢谈到死，也避开了跟死一样发音的，像什么444啊，都要离开，都要避开，这是精神上的逃避。但是这个死终究还是会来到，你怕也好，不谈也好，谁能够保证有了今天一定有明天呢？所以我们面对死亡需要做准备，做准备才是勇敢。有一些人说，我不要面对他，因为老是谈死，这太消极了。但是听众朋友，我们的圣经常常跟我们谈到死亡这件事，因为勇敢的面对死亡不是消极的事，它能够帮助我们将我们的生活引导走向正规，避免我们得了恶的结局，而且叫我们常常准备好来接受永恒无穷的幸福。所以这应当是积极的，避免不谈才是消极。圣经告诉我们，按着命定人人都有一死，希伯来书第九章又说死后且有审判。这就告诉我们，人死了以后，灵魂呢是不灭的，灵魂不是物质，身体是物质，所以身体这个躯壳不能永存，但是灵魂才是真我。灵魂要面对的是那能够审判人，把人放到天上又能下到地狱的公义的神。我们的神是圣洁公义的，如果是恶人的话，要面对这位审判人的圣洁的主，对这样的人来说才叫做可怕。但是我们蒙恩得救的人，我们的命运是因着相信基督耶稣已经转祸为福，转悲为喜，而且我们能够坦然的安心的心安理得的过生活，因为不再怕死，也不怕审判了。感谢主赐给我们平安，因为不怕死的人什么事情发生都不需要怕，反而怕死的人天天都在怕。所以听众朋友弟兄姐妹，让我们把这个不再恐惧死亡的福音快快地传出去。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你愿意做我们的居所，主你也是我们安息的家，你不愿意我们做浪子，主啊，我们要每时每刻的住在你的里面，在你温暖的怀抱中，在你永久的膀臂之下，我们就不再害怕，也万无一失。感谢主天天的看顾，时时的保佑，感谢奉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我们的节目时间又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有得救的确据，有永远的家乡，今天我们就要享受在主里的平安、喜乐与盼望。神必赐福于您，我们明天空中再会。
现在收听的节目是每日灵粮。每日灵粮这个节目星期一到星期六每天早上7点到7点30分在台北嘉音电台 FM90.9 和桃园台广 AM621 新竹关西台 AM1062 准时播出，还有台中古典音乐台 FM97.7 是早晨6点到6点30分为您播出。如果您要每日灵粮中文英文小册子，可以拨电话02-2585-5340 02-2585-5340，或是写信到台北邮局47-260号信箱，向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索取。希望听众朋友按时收听这个节目，并且推荐这个节目给您的朋友听，也请为这个节目祷告。如果您的朋友无法收听广播，可以推荐朋友上网收听我们的节目。我们的网址是嘉音电台的网址 www.godnews.org.tw。 我们的节目您是可以每天收听到的。Wise and wonderful, the Lord God made them, Lord God made them all. The purple-headed mountain, the river running by, the sunset and the morning that brightens up the sky, the cold wind in the winter, pleasant summer sun, the ripe fruits in the garden, he made them every, made them every one. All things bright and beautiful, all creatures great and small, all things wise and wonderful, the Lord God made them, Lord God made them, made them. Tall trees in the green wood, the meadows where we play, the rushes by the water we gather every day. He gave us eyes to see them and lips that we might tell how great is God Almighty, who has made all things, has made all things well. All things bright and beautiful, all creatures great and small, all things wise and wonderful, the Lord God made them, Lord.